有消息就显示，俄军10万大军和近1000辆坦克在哈尔科夫方向集结了，似乎打算要重击乌克兰，所谓一雪前耻。那么俄罗斯的真正目的它是什么呢？这已经很虚弱的乌克兰还顶得住俄罗斯的重击吗？欢迎来到张斌观察。乌克兰的反攻还没取得什么成果呢，现在可好，俄军的这个大规模的进攻似乎要来了。据环球网报道乌克兰东部集团军的发言人切列瓦蒂称说这个俄军在红利曼和库比扬斯克方向集结了超过10万的大军，拥有900多辆坦克和500多门火炮的庞大集团军俄罗斯呢，向这个地区前线还部署了包括固定翼飞机和直升机在内的各种战略支援的手段。乌克兰的陆军总司令希尔斯基他也证实了这件事儿。这个乌东战线的形势确实现在是不容乐观了。俄军正在调动这个增援兵力，目标呢就是要击败这个地区的驻守的乌军，并且持续向乌军方向纵深发起进攻。要说起来，这个库皮扬斯克它是位于卢甘斯克的北部和顿涅茨克的北方重镇，就是这个红利曼，这个两城距离非常近，也就是100公里左右。这2座城市它原本不是在俄罗斯手上控制的吧？但是在去年9月在乌军这个哈尔科夫的大反击之中，俄军先后把这2个城市给丢了，还丢了一些其他的一些小城市。那么从表面的迹象来看俄军呢确实是要准备打一场硬仗，打一场大仗。这倒不是说完全就为了这个面子一雪前耻。这个库比扬斯克这个地方不仅是俄罗斯在哈尔科夫州设立的行政机构的所在地，也是通往红利曼的重要交通枢纽，这是重要的战略节点那么俄罗斯它确实也想拿到这个地方现在俄罗斯又在大兵的集结看来它有几个用意。第一呢，这场冲突的走向现在谁也没法预测，但是谁能够在军事上多占一些上风，谁就有更多的筹码，从而在未来的军事、政治等方方面面得到更大的优势，得到更多的好处。那么现在乌克兰呢确实是实力被削弱的很厉害，对俄罗斯来说那是一个发动攻击的好机会。第二，我们看西方的援助现在是不断的升级乌克兰打的呢确实也挺顽强的。最近呢，你看又把这个克里米亚大桥给炸了，把这个刻赤大桥给炸了。那么在南方的各种进攻呢，也让俄军非常的头疼。俄军在哈尔科夫这边做大规模的进攻准备也能够吸引乌军南方的兵力，减少俄军在南方的压力。第三，这是要为在刚结束的北约峰会上我们基本上可以看出是美国它巩固了反俄的战线，对美国来说真是取得了不少的成果。但是这场峰会也凸显出了北约和欧洲内部这些矛盾以及对俄乌冲突的厌倦。美国呢，它国内又要进入大选了，拜登需要拿出一个应对俄乌冲突的下一步的应对方案。那么俄罗斯如果能够在军事上有所收获，哪怕是做出这个准备大举进攻的这个态势，形成这个压力的话，其实都有可能引发微妙的政治环境变化，这对俄罗斯来说可能是有利的。不过你要说俄军想重新夺回这个库皮扬斯克也不是那么简单的事情。你看这个乌军第21机械旅现在已经出现在了红利曼的附近这21机械旅那是北约为乌克兰训练的那个所谓9个那个所谓北约里之一也是乌克兰的这个拳头部队。美国和北约的援助力量呢现在也都在增大。而且俄军内部的问题也很多具体反映到军事上，你知道俄军的这个后勤保障这一直就是个大问题。那么最近几个月呢，该地区的战况一直也处于这个反反复复的拉锯状态，乌军呢也在抓紧时间集结部队。现在乌克兰政府泽连斯基这边也确实是压力非常大，他很难再承受重大的军事和政治的失败。因此面对俄罗斯的备战呢，乌克兰这边也会拼命的应战，所以俄罗斯能不能实现他这个计划，这还确实需要进一步的观察。